别墅里面唱 K， 水池里面饮龙鱼。我送阿硕茶具，他研磨下笔，直接给我4个字算大展宏图。大事亲手提笔字，大展宏图，搬来放在办公室，哎，大展宏图，员工都点头，有料。鸿运不能总是当头，因为当老。他说要玩就要玩得大，玩得大点。谁穿越大牢谁坐得下，养下宠物。得罪小人没关系，得罪君主看不起。世上君子不。